朝灯大典，恭迎众仙家。玉帝有旨，武德仙君位数天庭，劳苦功高，擢其代为宝莲灯守护神，以佑我天庭盛世。停灯仪式不得有失。是。这就是宝莲灯吗？看来我师父说的没错，果真玄妙。喂，你是何人？为何在此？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偷灯！您带金弓追！今日我正好可以立功。竟然跟我玩障眼法！这是怎么回事？神灯守护神尚未归位，吾等虔诚请灯，重塑大业。前去探查之人未归。报！东海黑水飘荡，龙宫派出三太子探查。来呀！把这个盗贼给我拿下！急奏天君，宝莲灯失窃，臣等已将贼人拿下，请天君明断。竟然是他！真是的。拿出来救救不是天君吗？就是自人作恶吗？去，别乱说。仗着天君舅舅整日沾沾自喜，不过就是个血统不正的妖怪。要不要仙不仙，人不人的？人？刚才外面藏些啥子？藏宝阁失窃，杨戬被抓。啥子？藏宝阁失窃，杨戬被抓了。你怎么不早告诉我嘞？杨戬，朕问你，宝莲灯现在何处？舅舅，那我倒想先问你了，这些人说的都是真的？我爹究竟是谁？我娘到底在哪儿？你娘？难道我真如他们所说，我是个半神之躯，是一个怪胎？杨戬，朕最后再问你一遍，宝莲灯如今何在？就算我神通不障，那也轮不到你们来惩罚我。杨戬，你记恨我夺走守护宝莲灯之责，故意盗走宝莲灯不料，却被我等撞见，还说是被冤枉的吗？舅舅，你不信我？臣等请仙君重罚杨戬。启奏天君，按仙律私闯藏宝阁，
当贬下凡间，深受时事轮回之苦。杨戬，你私闯藏宝阁，触犯天规，罚。不用你罚，我自会搞明白一切。至于你们说的那个什么小破灯，行行要有空就帮你们找一找。杨戬，怎么回事？吾与神灯为一体，六界将再度回归我的掌控。吾在此等待了万年，如今神灯与三眼怪都下入人界，给我找到那个孩子。遵旨。你是谁？这里是哪儿？这里是万灵镇，你受伤了，是我跟我哥把你救回来的，你快放手啊！手给我撒开！刚才是不是摸我妹子手了？是我给你打折。我是谁？我管你是谁呀！别插！妹子，我临时决定出趟远门，你照顾好自己。你是不是又出去赌了你？赌，你就知道赌。老爷，都办妥了。办妥了，他额头间有一道疤，不过像个傻子一样，连自己是谁都不认得了。下去吧。哎。我找到那三眼怪小子了，墨儿，墨君定能让你复生。对陈娘娘显灵，救救我儿！我本天界掌印仙官，被贬下凡后，与他娘结缘，这可是我们唯一的骨肉啊！都死了那么多日了，早点埋了吧。
感激不尽。救他也可以，总得拿些什么来换吧。只要娘娘肯救小儿，我愿天天上供，为娘娘做牛做马。先复活我，拿到宝莲神灯，找到三眼怪。三眼怪小子能洞悉未来，不过此力尚未觉醒，以你凡胎肉身执行会更有力。爹爹就算拼个灰飞烟灭也要救你。我的耐心快耗尽了。这登徒子也太能吃了。那你还要留他吗？我不留下，你们又不知道我是谁。哎，兄弟，反正你呢也想不起来你是谁，不如先住下慢慢想。我这染房刚接了生意，正是用人之际。我们这儿，包吃住。哎，阿群姑娘，哎，之前在河里，我不是故意吓你的。哎，妹子，他想不起来他叫什么，那叫他什么好呀？叫二郎。哦，这个名字还挺有意思的，二郎。哦，兄台，你是大郎？我不是，大郎。吃饭，厨房呢？今天你带着登徒子去镇上送布。哎，哇，这是什么啊？哎，好好玩啊。哎，公子看一下吧。哎，公子，买一个吧。哇，阿晴，哇，阿晴，你快过来看，哇，那边好热闹啊。过灯神节。啊，什么是灯神节？你们为什么要过灯神节啊？哎，快走，你跟我讲为什么要过灯神节？不告诉你完了。阿晴，你看这个面具是不是很可爱啊？走开。哎，阿晴，你等等我。
你怎么了？阿晴，我刚刚是不是吓到你了？生气了？李大善人是谁呀？在那。诸位乡亲父老，我叫李大善人，给大家发赏钱了。李大善人真是大善呀！早几不说，还主持修缮灯神庙，举办灯神节，给镇子祈福。怎么这么好啊？还发钱呢？听我说，人呢？谁说话呢？看不见啊！在这儿呢。哎呦，宝莲灯，这宝灯八星八钱，灯火璀璨，许愿必灵。现在不卖998，你说这八星八件的宝灯，他许愿能灵吗？9.28了，灵就怪了。乡亲们，哦，宝莲神灯只卖9.28，您买不了吃亏。宝莲灯失窃，臣等已将贼人拿下。宝莲灯现在何处？阿奇，我想起来了，我要找灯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好像要找一盏灯。哎，阿奇。站住！这位公子，请跟我们走一趟吧。啊！兄弟们，还愣着干嘛？请公子上路。阿星，他们为什么要抓我？呀！我这么大力气，快！快！阿青，你胳膊受伤了。哎呀，阿青，走！老大，走，阿青。没事吧？阿强，阿强。醒了，阿晴，你的伤怎么样了？我哥呢？刘大哥报官去了，没事儿。哎，我刚刚看到你手上那个红色的，是什么？这是我生来的诅咒，一旦受伤便会发作，还会看到一些没发生但又很真实的事。我早已经习惯了。哎呀，那你最起码知道自己的身世嘛，我连自己是谁都不知道。你白天说你要找一盏灯。
自己画。自己画。这灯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他又不是万灵镇的人，那儿的灯怎么可能跟他有关系？不是，你看他画的一模一样。肯定不是。肯定是。肯定不是。肯定是。哎，你们说的是这个吧？不是吗？不是，怎么就不是了？他画的明明就是这个灯啊，要好不好？你看这个长得多像。灯徒子啊，这地方你来过吗？我没印象。传说万年前吧，混沌魔君现世，一位女神仙手持宝灯镇压魔君，还六界太平。百姓们感念其恩德，就把那一天定为灯神节，以此感念灯神娘娘。哎，灯徒子，是不是啊？看着像，但是又感觉不像。哎呦，怎么上去了？下来，下来，一会儿人进来了。哎，又是你们几个？有人出钱让我们请你一趟，没想到今天你自己送上门来了。那你们肯定知道我是谁。哎，邓徒子，你哪来这么多问题？我看你……刘大哥，大哥，哎，走，快走。记得此灯，姨娘啊，为镇压混沌，自愿守在太平山。这只龙凤簪，就是你娘亲留给你的信。天生三眼，来自必为宝莲灯守护神啊。娘亲。什么娘？灯。我不知道什么宝莲灯，我没见过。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阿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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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在这儿。哎呀，糟了糟了，天上一日，地上一年呐！阿青，杨青，你个瓜娃子！你跳下去做啥子？你个死老壳！
天君，这个事我有责任，我下去找宝莲灯，我亲自把杨戬带回来。去吧去吧，都怪你。若是杨戬反抗，格杀勿论。退场。自从阿晴姑娘救了我以后，我们两个就一直漂泊在外。她说怕连累她哥哥。你这吹的什么曲子？没有名字，是我儿时孤身在外糊口的手艺。二郎，你没事吧？二郎，你在哪儿？你快上来啊！我在这儿呢，你快上来啊！二郎，传言这翠屏山怨灵众多，小心为妙。来，喝喝。大哥，我先去方便一下啊。那驴上磨屎尿多。就是，快去快回。快点，走一个。辛苦各位，魔君神士，三眼怪小子必定会来此地，留意四周动静。放心吧，老大，有我们兄弟几个在，保准没事。来，喝酒，老大，来。阿晴，我想等一下我自己进去，你在这儿等我。
怕在我前。都这时候了，说哪门子丧气话？要走一起走。我有什么值得你对我这么好？这一次我们要是能平安回去，我就向刘大哥提亲，你愿意吗？快走吧。尝尝娘刚烙的酥饼，可香了。姐儿，你要多吃点，你看你瘦的。今天是你的生辰，都忘了吧？来，爹再画幅新的画像给你。这个字就念家。姐儿，是不是渴了？喝点水。姐儿乖，别闹了，赶紧洗澡啊。姐儿不哭，看看妈妈的龙凤衫好不好看啊。原本我们可以如同画像上一样陪伴你幸福成长，可这世间却造化弄人。爹娘，二郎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叫杨戬。你全想起来了？原来这一切都是幻境，他们留给我的幻境。他们是谁啊？我爹，我娘。原来这些天灯就是宝莲神灯。姐儿，爹，娘，孩子，你都长这么大了，那个时候你爹还嫌你瘦，怕你被人欺负。这些年来，你应该吃了不少的苦吧？我恨你们，
你们知不知道这些年我有多想你们啊？别人的孩子从小就有娘疼，犯了错，有爹来教导，可是我呢，他们还羡慕我，从小就没人管，可以为所欲为。可是我羡慕他们，有爹，有娘。姐，你们能不能告诉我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娘临终前用最后的法力，将我二人的神识困于此处，只为在幻境中陪你长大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们终于见到你。天地不仁，为何要抛下为娘一生身不由己，只不愿你误我们的后尘，只希望你不被苍生所累，为自己而活，哪怕跟娘一样爱上一个凡人，也不必被天庭刁难。但终究这只是为娘的一个心愿。等在此处如何抉择，还是交由你自己决定。好，我愿拿上宝灯，重新去做自己的选择。接受宝灯，简儿，你会继承娘生前的神力。为娘只希望你善用此力，一生平安。现在你要带着宝莲灯回天庭吗？不，我要回邓神庙解决这场浩劫。可是你娘说了不逼你去承担这些。可是这是我自己的选择，父母在上，我愿对宝灯起誓，保卫凡间苍生后，我愿与眼下这位姑娘成婚，做一个凡人，恩爱一生，哪怕寿数有限，就更要懂得珍惜彼此。为什么越靠近他，这种预感就越强烈？这人间过了多久了？你个瓜娃子，稍不留神，给老子惹了这么大的祸！你把小破墩儿找到了？你在哪儿把他找到的？还能是哪儿？自然是我父母神识所在之地。你，姐儿，你是全部都知道了呗？师父，你为什么硬要一直瞒着我？千钧当初为什么不管不问？哎呀，姐儿，千钧他有自己的苦衷。千钧有苦衷，那你也有苦衷啊！哎呀，姐儿，你不要怪我的气嘛！等一下，现在杨戬那个瓜娃子一意孤行啊，他一个人带着宝莲灯去找混沌了。哎，你想哈，都是混沌拿到了我们的神灯，哎呀，这个后果不堪设想啊！朕命你即刻带领十万天兵下凡。将人和灯一起带回天庭来。天君，你若是不肯下手，朕可以换将前去。我去。
郎哎。此时成亲不大吉利啊。我管他那么多，我打光棍就算了，总不能让我妹子跟我一起打光棍是不是？今天入赘个小郎君，明天就给你们找嫂子，后天再给你找个小母狗，咱们这个家呀就团团圆圆了是不是？不如我们先成亲。可是一想到有贼人借灯神之名在暗中蠢蠢欲动，这心我始终放心不下。这个簪子是我娘留给我的，今日把它给你。今日能否不去？你我相处半载，我何时骗过你？我一定会回来娶你。哎，妹夫，妹夫，阿晴。今日，小姨我就亲手了结你，为我爹娘报仇。拿着一盏点不着的破灯，就想单刀赴会？天机已到，现身吧！盗灯之人。阿晴，此次
居功至伟。阿青，阿青，阿青，你们对阿青做了什么？若敢动他一丝毫毛，我饶不了你。还蒙在鼓里是吧？他本是万年前坠落凡尘的一颗火种，宝莲灯不回，他永远也得不到自由。你俩不过是改天换日的小小棋子罢了。一直骗我。你我之约已成，你自由了。您的吩咐完成了，只要您与宝莲灯融合，就完全复活了。盘古混沌，分清浊，凝转太虚，观气生，时分茫茫，窥何处？碧水圣玄显真心。是幻想。你可知背叛老夫的下场？当初说好，只是替你寻灯换我自由，可没说要杀他。干净魔君，看在我为你寻得宝莲灯的份上，放他一条活路。此人留不得。好，今日我们便鱼死网破。走。等等，主人，我去把他们追回来。本君虽能巨型，却仍无肉身，待太阴之日才算真正魔雷合一，正事要紧，你且去安排吧。是。听说那个传说没有？每过万年，上古邪神混沌出世，颠覆天地。我爷爷的爷爷说过，灯神节就是祭祀封印混沌的日子。晚了，今年灯神节办不下去了，要出大事儿了。李善人说过，待灯神节祭天之后，即可平息天地异象。用那瞎说的功夫，还不如加紧筹备。
你骗我，你一直骗我，你为什么还要救我？来，把药喝了吧。你还我一剑，你我两清了。杨戬，记恨我夺走守护宝莲灯之责，故意盗走宝莲灯不料，却被我等撞见，还说是被冤枉的吗？如果宝莲灯能帮你找回回忆，我就陪你去。二郎，好。你干嘛？你下不去手，我来。阿晴，你别。阿晴，这是三昧真火，能驱邪避寒。师兄，我再熬些汤药来。阿晴，阿晴，为娘一生身不由己，只不愿你步我们的后尘，只希望你不被苍生所累，为自己而活。为自己而活。别喝了，再喝就醉了。不用你管。明日灯神节，正是太阴之日。混沌若是人灯合一，重塑肉身。六界颠覆，光明不在，关我何事？你不管混沌出世，涂炭生灵了吗？那又如何？我又打不过他，我帮你。你？你对我好，是因为宝莲灯，还是因为我？哥。你又从哪儿弄这么些银子？这银子呀，本来是想攒着给你找个嫂子的，虽说我没找到，但你招了个夫君回来，也不错。这银子呀，就留给你们成亲用。哥，我都听半天了，虽然不知道你们要干什么，但是我知道，你们要干的，肯定都是大事儿。你哥我这辈子呀，是干不了什么大事儿的。不过对我来说，最大的事儿，就是让咱们这个家团团圆圆的。我爹我娘，他们就是为了让别人团圆，牺牲了自己。二郎。我真。恨我自己，我爹娘能放下一切对抗混沌，而我什么都做不到。
妹夫，一个大男人输一回就唧唧歪歪的，以后怎么保护我妹子？你去哪儿他就跟你到哪儿，路都是自己走出来的，哪儿跌倒哪儿爬起来，3岁小孩都懂的道理。说哪门子丧气话，要走一起走。我有什么值得你对我这么好？你看这漫天的孔明灯，都是凡间为了纪念你的良亲的，他们不惜用性命换取人间太平，只因他们相信彼此，也相信你。情会让人软弱，也能让人强大，日后你会明白的。对呀，哪儿跌倒就应该哪儿爬起来。路都是自己走出来的。嗯，对啊。你去，我就去。好，我去把饭热一下。灯神庇佑，灯神庇佑，异象消散，异象消散，复我光明。来，你看，开始了。灯神庇佑，灯神庇佑，异象消散，异象消散，复我光明。神庙不见了！王庇佑，王庇佑，异象消散！老夫的这一劫早已万万年了，等了宝莲灯的神力，连敌六界也要回到老夫族掌间了！二郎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我也是，有你在，无畏。就是魔君混沌的啊，你们早就知道是不是？现在怎么办？现在怎么办？
郎。我该做的都做了，为什么还是没有用？为什么我还是没有用？为什么还是没有用？他本是万年前坠落凡尘的一颗火种，宝莲灯不回，他永远也得不到自由。原来一切早已命中注定。我就是三位真火，就是宝莲灯的萤火，也是你的力量。阿晴，你要做什么？阿晴，二郎，这是我唯一能做的，燃尽自身，希望神灯能受到你的召唤。与你走遍天涯海角都不晚。如果有来生，希望我还是第一个叫你二郎的人。二郎，坚持住。身体，宝莲灯，杀掉那个三眼小儿！啊！阿奇，我感受到宝莲灯的强大，你能听到吗？
宝莲灯守护神，清源妙道真君，神勇大将军，赐金令牌，入仙级部，封上仙，单独开府，享人间香火，赐金花白驼。你不在，奇珍异宝有何用？这盏小破灯，害得你我阴阳两隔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只要宝莲灯在，要是想见我，我随时都可以来找你。哎，你知道吗？你不在的这些日子，发生好多事情，我特别想跟你说。就天庭瑶池的那些花，全部都开了，开得特别美。你肯定特别喜欢。哦，我师父那个醉老头特别爱喝酒嘛，然后他去偷喝神酿，被杜康发现了，一路把他打到行宫。还有就是那个咱们那个大郎，他一直跟着我。你话怎么还这么多？你答应娶我，实话可算数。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看一看，和我们家二郎长得一模一样吗？哪儿不像了？爱停一秒，情难了，若非心跳。你看那花落多少？归来若好，倦百草，风月妖娆，宛如你会心。一笑，等有心声照破晓，爱隐于世路迢迢，回忆里吹不散，梦里葬爱多寂寥。灯若离火，情意难烧，吹落在你的眼角。清风如雨，月色如镜，冲破云霄。爱若离火，一瞬飘摇，看不够你的笑，留给我的印记抹不掉，仍在燃烧。飞心跳，你看那花落多少？归来若好，倦百草，风月妖娆，宛如你会心一笑。仍有心声照破晓，爱隐于世路迢迢。回忆里吹不散，梦里葬爱多寂寥。灯若离火，情意难烧，吹落在你的眼角。清风如雨，月色如漆，冲破云霄。爱若离火，一瞬
笑，留给我的印记抹不掉，仍在燃烧。